你相信这么多的小鸟都是用弹弓打下来的吗？打弹弓我就服越南表妹，可以说是指那打那，光半天就收获这么多的猎物，这让我真的有点不敢相信了。这要是在国内，下半辈子只有蹬不完的缝纫机了。越南表妹听起来是极温柔又大方的称呼，可你不知道的是，女汉子也是他们的另一种称呼。虽然温柔贤淑，但进入丛林，他们也是一个不折不扣的猎人。今天表妹又带上了她祖传的弹弓来到丛林里，此时树梢上一只小鸟探出了身子，表妹装上钢珠，拉长皮筋瞄准，随着一声闷响，一只小鸟已掉落到了地上。绿色鲜艳的羽毛很是养眼，一般绿色羽毛的肉质都是特别鲜美，看来今天又是一个好的开始。现在正是早上，很多小鸟也特别喜欢到这种没有树叶的枝头晒太阳。只见表妹拉长皮筋瞄准，由于距离太远，这次并没有打中。越南丛林资源就是丰富，只要进入，到处都有各种鸟类和松鼠出现。此时的表妹又发现一只，拉长皮筋射击，远处就看到有东西掉落，小跑着前往查看，又是一只绿色的小鸟，这种应该属于鹦鹉的另一种。装入包里，继续的寻找猎物。一棵野果树下掉了许多的果子，这种野果就是小鸟最喜欢的食物。现在表妹发现树梢上停留着一只黑色羽毛的家伙，直接拉长皮筋瞄准射击，可想而知，只要被发现，几乎没有逃脱的可能。表妹继续的在树下观望，树上应该不止一只小鸟，果然又发现一只，拉长皮筋瞄准射击，又是一只掉落下来。继续的观望，又看到有猎物飞过来，表妹又再次的拉长皮筋射击，貌似一只黑色的小鸟掉落下来。看表妹的手势，应该是3只猎物。前往查看，一只小鸟夹在了树上，只能用树枝将其捅下来。前面树下又捡到一只灰色的，体型都很小，黑色的也在附近找到了。看这些小鸟在国内应该都是稀有物种，小编是从来没有见过。此时表妹把所有猎物摆在一起，给大家来了个特写。现在时间还早，表妹还要继续前往丛林深处狩猎，看样子是又发现了什么东西。轻轻的往前观望，拉长皮筋瞄准射击，一只体型稍大的猎物已经掉落，原来是一只红色眼睛、尾翼很长的大鸟。屏幕前有知道是什么鸟的吗？知道的评论区科普一下。看表妹手势，应该是又发现了新的猎物，慢慢的前往，抬头仔细的观察每棵树枝，迅速的拉长皮筋射击，一只小鸟已被击中，但就是迟迟不掉下来，被钢珠打中掉落只是迟早的事。小鸟坚持了一会，还是放弃了挣扎，掉落下来。此时枝头又一只飞过来送人头了，只见表妹再次的拉长皮筋射击，又是一只倒霉的家伙掉落。抓紧时间查看，灰色羽毛的小鸟表妹并不是很喜欢，可能是太过普通的原因，表妹没有一点激动的表情。刚好头顶又飞来一只送人头的，捡起地上的野果直接打下来，这次直接掉到脚跟前，得了全不费功夫。这2只倒霉的家伙应该是亲兄弟吧，个头分量都是旗鼓相当。此时又发现2只在秀恩爱的，拉长皮筋直接干掉一只，真的是秀恩爱死得快。看羽毛，这应该就是黄鹂鸟了吧。今天的狩猎也到此结束，加上上午的也可以凑足10只了。国外合法狩猎请勿模仿，关注我，下期更精彩。